为解决游客无法及时获得所需景点资讯之现行观光导览方式，以透明显示器技术为基础，整合可判别游客行为特征与空间定位之多感测跨屏定位技术，以及精准定位之影像辅助资讯定位技术，使系统可配合游客观看方向与透明显示窗屏，呈现出相对的屏外景物导览，让游客能与系统进行跨屏互动，实现民众有感之智慧观光导览体验。